入れ。石井先生、お願いがあるのですが。这个情报很重要。那个酒馆的招待还在吗？就在这里，我把他带来了。俺がお前の要求には答えられない。私のたった一人のお袋です。今は戦死だ。731部隊は特殊部隊だ。どんな理由があろうと許可を出すことはできない。帰国を許すことは無理な話だ。私は軍人ではありません。お前はガキだ。渡辺、教えてやろう。ここは日本ではない。ここは満州国だ。もし独断で決め無駄口を挟んだらお前の身に何が起きるかわからないぞ。私を脅しているのですか？そう理解しても構わない。いい加減しろ。私はここで正式に辞職願を出します。大日本帝国の国民として私は日本の法律に守られているんだ。特別班の石井か、ちょっと来てくれ。你请坐吧。我是跑堂的，站习惯了，还是站着吧。你看看这个照片上有没有你见过的人？就这个人，他昨天晚上和一位日本人在一起。好，你可以走了。他醒过来没有？没有。快去把护士喊过来。他没事吧？快去喊护士。你醒了，老雪，你放心，我一定把你治好。你想说什么？
怎么搞的？为什么不留人？刚才换班来着，我去取药了。他已经不行了。啊？死了？你们等着，我去给局里挂个电话。喂，请问是刘先生吗？是我。有位先生要找您。龍君、試食してよ。石城は私に休暇を与えなかった。戻ってこないのを恐れているんだろう。今どこにいるんだ？たった今、大和ホテルに着いたところだ。あと作られてないか？大丈夫だ。外には誰もいない。じゃあソフィア教会で待っててくれ。あと作られないようにな。気をつけてください。分かった。きっと待ってるよ。刘主任，许克明死亡证明，签下字。我们要去生命队。
召喚。重要な手がかりを見つけた。もしかしたら少年なんかもしれない。流動量。そうだ。奴は犯罪を犯す長官が揃っている。ならばすぐ逮捕しますか。もうちょっと考えさせてくれ。何を食べられるのですか。奴は訴訟内の女婿だからな。それは重要なことですか。末永く満州を統治していくには訴訟内のような人間がいなければならない。数週内は奴らに誘い込まれたりしないでしょうか。それはない。長さんはともかく訴訟内のそんな人間ではない。なぜですか。彼には身長、孤独と高貴な力がいるからな。你怎么来了？放心吧，没有尾巴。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除了这儿，你还有别的地方可去吗？是啊。走投无路了。现在我和你一样了。怎么了？老许死了，死在我医院里，是我给他断了氧。怎么回事？他的肺、肝、肾都受了重伤，不太可能活过来了。但老许神志还算清醒，让我帮他了断自己。张良，你做的是对的，否则日本人也放不过他，早晚都是死。这么个死法，老许会少受点罪。我是个医生，我亲手杀了人，杀的还是自己的战友。我的心里，你不用这么想，在这种特殊情况下，我们必须这么做。还有一个不好的消息要告诉你，渡边先生遇害了。我当时真不应该终止行动，真应该让老罗把我给杀了。老许、小孙，还有渡边先生，就算是死在我手里了。しばらくは流動量に手を出すなということですか。いや、追跡しているか。必要な時は逮捕する。奴はどこに。まだ見つかれない。
玄から家には戻れないようだ。州区民が死んだので、奴は危険を感じて逃げたのでは。安心しろ。妻どこを見上げればいつかは戻ってくる。数中内の電話に仕掛けた盗聴器に何か問題でも？それはない。奴らがこんなミスを犯すとも思えない。もしもリュウドンリャンを捕らえたら、数中内はどうしますか？数中内のことは俺がやる。老杨，渡边先生一死，我有可能暴露了。为什么？因为他在临死之前给我打了个电话，他们很快就能查到我。如果是这样的话，我觉得你应该趁他们还没有对你下手，马上离开哈尔滨。我不能离开哈尔滨。董亮，你怎么还是这么固执？这么下去你会很危险的。相信我，老杨，我能过得了这一关。你的想法太简单了。苏春来的面子是有限的，如果日本人知道你是雪狼，你就是溥仪的兄弟都没用。只要你知道我是雪狼，除非你出卖我。刘德良同志，我现在以组织的名义命令你，今天你不能回家了，必须马上离开哈尔滨，必要的时候我和你一起走。我不接受这个命令，一切责任由我来负。有些责任你是负不起的。相信我，老杨。我会有一段时间不能和你联系了，我得走了。你这是自投罗网。放心吧，我不会这么轻易就被他们打败的。那好吧，我授权你为了保护自己，可以动用一切手段，包括假投降。他们怎么又来了？不知道啊，是不是又来抓神秘人了？何？731部隊の？分かった。そこ行く。辛苦张三，因为这个案子牵扯到日本侨民，请传交宪兵队处理。是。お前たちは731部隊のものか？はい。石井将軍から電話があった。お前たちはもうすぐで自由だ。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長官。よくやった。出発するのは当然だ。しかし早めに知らせてくれていればな。あまりにもお粗末だ。はい、長官。渡辺は大和ホテルか？はい。彼がホテルに着いた時に我々が殺しました。しかし、まさか警察が巡回しているとは思いませんでした。とは、調べてこいと伝えておけ。はい。
では行きますか。中村さんに伝えてからだ。春中来の家で逮捕することはできない。素素，你回来了啊！我马上还得去趟医院呢。东辽，我跟你说点事儿。来，素素，妈妈要跟爸爸说一件很重要的事儿，你在外面玩好吗？嗯。东辽，我问你。在咱们家住过的你那个同学老杨，是不是参与了绑架案？什么？你别装糊涂了好吗？我在爸爸那儿看见了，绑架时用的一瓶乙醚，那瓶乙醚在咱们家出现过，你知道吗？是不是加入共产党了？你别瞒着我行不行？你别瞒着我了。娜拉，我不是想瞒着你，我之前只是不想连累你们。我进来的时候发现已经有特务在盯着我了。娜拉，事到如今我不想再做任何解释了。你记住，我从来没做过任何对不起你和孩子的事儿。我告诉你，我不是共产党，我没参与过绑架，我发誓。那你告诉我，你跟那个人到底什么关系？他只是我的一个老同学，我们好多年都没联系过了。其实我并不了解他，他现在是做什么的，他曾经做过什么，我一点都不知道。直到发生了这些事，我才知道自己卷入了一桩很大的麻烦里。你跟那个人真的没有关系？真的没有任何关系。我早就跟你说过，不要跟这些人接触，不要跟这些人接触，不要惹麻烦。你现在看看你自己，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帮你。娜娜，你什么都不用帮。现在日本人参与进来了，事情变得更复杂了。你只要保持沉默就行。保持沉默。在我把这件事跟你解释清楚之前，你什么都不要说。相信我，娜娜，我从医院回来一定原原本本把这件事的经过跟你解释清楚。相信我。好了，我先去医院了啊。栋梁，放心吧，不会有事儿的。
村先生来了。刘先生，中村先生，你怎么亲自来了？有一件重要的事情，我要亲自和你面谈。哎，先生，留下。你是吕先生吗？我是。我们宪兵队的，想叫你了解一点情况。好吧，就在这儿吗？不行，你必须给我们这一趟宪兵队。我打个电话行吗？到宪兵队再说吧，那里有电话。中村先生，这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您刚看的这份简报里头，和渡边在一起的那个中国人，经我们调查是您的女婿刘东良先生。这怎么会呢？渡边遇害以前还给他打过电话。这不可能。那天晚上，我的女儿一直跟他在一起啊。再说，我的女婿为什么要杀害渡边先生？这不合逻辑。是，我也不相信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可是那个酒馆的侍者，确实指认过刘先生。我觉得，这是有人对我的陷害。苏先生，您先不要生气。我也不希望出现这样的结果。这件事情呢，还在调查当中。我现在就去找刘东良，他现在已经在宪兵队了。刘先生，你能说一下昨天晚上6点到9点半这个时间你在哪儿？我在问你呢。我要见我岳父。你岳父也帮不了你，这是日本宪兵队，不是满洲军家庭。除非见到他，否则我什么也不会告诉你们。放手！中村先生，我希望能见到刘东良。好的，你放心，在事情没有调查清楚以前，我们会很友好的对待他。我希望这是一场误会啊。我也希望是。不过，万一刘东良真是共产党的人，你们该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不要考虑我。我们会妥善处理的，你放心。如果刘东良真是个共产党，那就等于是我把女儿推进了火坑里。你们抓住了他，在某种意义上是救了我女儿。您该需要我怎么做，我就怎么做，我不会徇私枉法。再说，我也不能在家里养一匹狼，对吗？苏先生，我知道您的为人。你现在跟我去吗？你先走，我随后就到。好的。那我在宪兵队等你。好，再见。再见。接外线。喂，娜拉，你为什么要说谎？那天晚上你到底和刘栋梁在没在一起？怎么了？怎么了？你还问我怎么了？中村先生刚刚离开我的办公室，他们了解到刘栋梁那天晚上根本没有和你在一起。你们为
了些什么呢？爸，现在到底怎么了？刘栋梁被宪兵队的人带走了。不过，听中村先生的口气，问题还不是特别严重。过一会儿我去看栋梁，你不要担心啊。咱们回头再联系。刘先生，隐瞒是没有用的，这只会让你越来越麻烦。能给我根烟吗？刘先生，我们会考虑你的特殊身份，只要你配合我们，一切可以大事化小，小事化了。我还是想见我岳父。只要你交代了，你马上可以见到他。不行，我要先见他。ジェンムの怪我はどうだ？奴はもう追い込まれています。通信欄に合わせろとずっと言い張っていますね。おお、いいだろう。通信内は少し少ない。もしも数週内を考慮しなければことは簡単です。リュウドンニャンみたいな人間は731部隊に送りましょうか。とにかく準備してこい。準備完了です。爸，想抽烟吗？好。来人呐，拿盒烟。栋梁啊，你是我的女婿，到任何时候我都不会出卖你啊。但是，我得要知道事情的真相啊，要不我也救不了你呀。你也知道，在日本人那里，我的面子也是有限的。我知道。栋梁啊，刚才中村先生还找过我。你也知道，他是你女儿的救命恩人，他对于发生在你身上的事情非常震惊啊。要是按普通的犯人，你早就不是这个样子的了。中村先生私下里也跟我表示过，就算你真的参加了共产党，只要你坦白，不管你有多大罪过，他们都可以不追究你的责任。爸，我不该瞒着您，我都告诉您。啊，你坐。